那他分别做了哪些文字游戏？第一个就是总共六项啊，第一项就是封闭网路，他说是封闭网路，既然连上网就没有封闭的问题，因为网路的通透性。第二个，官方说法说这些是过时技术，这不是过时技术。第四点，他说中资已经在其他国家设服务据点，电信服务的据点，那我们要说只有连回中国的国际电信服务，只能经营连回中国的国际电信服务，不能经营比如说美国境内的电信服务，中资是绝对不可能经营的，他要经营的只有连回中国的，因为本来连回中国的就可以看得到，中资就可以，中方就可以看得到了，有没有来设点没有差，本来就看得到，所以他设点也没有多看，因为他不能经营境内业务，只能经营连回中国的国际电信服务。我管过很多的机房，这个电信机房跟电脑机房是共通的，在同一个空间，在不是只是会分区不同的区块而已。第六点，他说秉持官方说法说秉持 WTO 的精神，我们要电信服务业也要开放，那这是一个更大的谎言，因为 WTO 定的是原则，双方要开放哪些项目是双方协议的，没有一定要开放，在双方各自敏感的项目里面可以选择不开放。而且 NCC 还说秉持 WTO 精神要开放，而且未来还要持续开放，未来持续条件允许下没有治安余力下要持续开放，这句话我们会更害怕，因为现在开放二类电信，以后要开放一类电信，那就全部了。那刚刚讲的六点是 NCC 跟经济部现在玩的文字游戏，接下来四点是他们说的三管五卡，让他进来以后我们再好好管他。我们的逻辑应该是，如果是坏人不应该让他进来，那政府的逻辑是这个人可能是坏人没关系，我们让他先进来，我们再好好的派人去好好管控他，去监视他。如果有人在你家，他是坏人，你已经知道他可能是坏人，你还要让他进你家里，然后再请个人去看着他，这个逻辑不通啊。就是他说，治安问题是现有就存在的问题，所以我们有没有开放都有这些治安的问题。那我要说，这是问题的规模的问题。现在的治安问题是零星的偶发事件，一直每个月都有治安的问题发生，每年都有统计有多少治安问题发生，这个量到目前为止还算是零星的，将来如果是中资进来，这个问题就不是零星的，而是大规模有系统，每天 anytime 每一笔，所以这个治安问题是全面性的，不是 1% 的问题，而是 100% 的问题了，规模完全不一样。